主料，茄子500克，辅料，豆瓣酱一小勺，葱一根，姜两片，蒜三瓣，盐三克，鸡精2克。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茄子洗净，切长条，等油八分热，放油里炸，茄子发软，切一层浅黄色皮就可以捞出。沥干油，锅里油倒出，留一些，放入姜末、蒜末，煸出香味，加入茄子煸炒一会，放入豆瓣酱，加盐、葱花、鸡精，煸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：喜欢辣的，可以多放一些辣椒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